欢迎收看北美新闻热点，今天是美西时间9月22号，我是严佳。新闻首先来关注一条 CDC 的最新消息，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周一突然撤回了此前关于冠状病毒如何传播的指导意见，删除了几天前发布的有关通过空气传播的措辞。这条被删除的信息称，冠状病毒可以通过雾化飞沫而传播。CDC 现在纠正道，周五发布的指南有误，目前 COVID-19 被认为是在人与人之间6英尺以内密切接触的人群中传播。该机构称，新的信息将会很快被发布。此举是美国主要公共卫生机构的又一次失误，是 CDC 最近第2次改变了对无症状人群进行冠状病毒检测的指导方针。布朗大学公共卫生学院院长阿希什贾哈博士说，这个错误对我们在整个职业生涯中一直热爱和钦佩的这个权威机构是毁灭性的。下面来关注一则关于宝宝性别派对的消息。你有参加过宝宝性别揭露派对吗？在美国加州，一对准爸妈揭露宝宝性别的方式，竟意外引发了一场森林大火，也让整个社会重新思考宝宝性别揭露派对背后的文化内涵。在这样的派对上，准家长会通过切蛋糕以及戳破气球等方式，在众亲友面前揭露肚子里的宝宝的性别。随着 Instagram 一类讲究视觉的社交媒体的流行，揭露宝宝性别的方式也越玩越大，像是放烟火、射击飞靶、踢爆特制橄榄球，以及包下一座高塔，在塔上用 LED 灯秀出宝宝性别等字样。近日，在美国加州尤卡帕布市就发生了一起因宝宝性别揭露派对而引发的森林大火。对于这一切，当初带起风潮的美国知名 vlogger 卡方尼迪斯受不了地说道：“希望大家可以适可而止了，不要再次举办这样的派对。”他反而建议大家可以举办怀孕揭晓派对，并且将所有和宝宝性别有关的事物通通拿掉，单纯用身体彩绘或者气球装点派对就足够了，根本不需要用到烟火，也不会出现男生就是蓝色，女生就是粉红色这样的性别刻板印象。下面来共同关注一条秋季开学的消息。在今年3月，大多数学校都转向了虚拟学习，希望从此抑制病毒的传播。但到了秋天，学校官员不得不再次做出决定，他们是否会在 COVID-19 大流行期间重新开学？如果他们决定开学，又能否安全进行呢？全国各地的政府官员都在努力平衡来自政治家和公共卫生专家关于是否线下开学的相互矛盾的指导意见，同时还要应对来自学生和家长的压力。在犹豫过后，许多学校最终决定欢迎学生返校上课，并通知他们的社区关于新的 COVID-19 的安全措施已经到位。但这些安全措施还不够。据 CNN 统计称，目前全国高校学生和教职员工中有超过4万例新冠病毒的病例。早在今年7月，哈佛医学院传染病流行病专家茱莉亚·马库斯就正确地预测，任何 COVID-19 的爆发，大学都会将其归咎于学生的行为。马库斯说，仅仅让学生和其他人保持6英尺的距离、戴口罩和洗手是远远不够的。如果学校管理者能够回到18岁的时候，哪怕只有1分钟，他们就会明白，他们对大学生的要求是不现实的。再来关注一条关于科学方面的消息。本周4，也就是9月24号，一颗小行星将非常的接近地球，它将会飞快地掠过地球，距离会比月球的轨道还要近。加州帕萨蒂纳喷气推进实验室的近地天体研究中心称，这颗被称为2020 SW 的小行星预计不会与地球相撞，但根据虚拟望远镜项目，它会越来越近，在距离地球16700英里的地方经过。据报道，小行星2020 SW 将比电视和气象卫星离地球更近。喷气推进实验室称，小行星2020 SW 与地球擦面之后，要等到2029年6月3号才会再次造访地球。新闻最后，我们来关注知名歌手 Lady Gaga 的新书。Lady Gaga 出新书了，她在新书善良频道善良与社区的故事中，唤起了人们对年轻活动家的声音的意识。这本书是由 Lady Gaga 和母亲辛西娅·吉尔马诺塔共同创立的非营利组织 Born This Way Foundation 创作的。书中分享了一些年轻领导人如何战胜逆境的故事。
Lady Gaga 在接受《早安美国》的采访时说道：“这本书是关于善良的力量，讲述你自己的故事，激励别人，帮助他们感觉不那么孤独。”他还表示，这些讲故事的人分享他们的感受，为更多的年轻人创造了安全的空间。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编译整理。如果您喜欢我们的新闻内容，欢迎订阅中望电视 YouTube 频道，我们将会带给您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感谢您的收看，明天见。